政府会继续一码援助金计划。九八八早点 online 和你一起关心东盟的时事动态。你好，我是 Stephanie 舒婷。猪年要到了，送你一条金链当新年礼物，应该会很开心吧？网络上呢就流传一个视频，一名在泰国琅开府的金店老板很大方的赠送当地警察价值20000泰铢的金项链，当作是新年礼物，也就是大约2600令吉的项链，来感谢他们为人民服务。结果呢，这段视频在网络上就引起讨论。警员公然收取金项链，是不是等同于贪污贿赂？是不是已经构成了违法行为呢？结果金店老板以及警员都出来澄清了，他们说这视频只是拍着好玩，因为呢老板跟这些警察其实都很熟了，所以呢就让他们摸摸这金项链，祈求猪年能够行好运，每人呢只是玩了2分钟就还给老板了。那一名警员就表示，他们都很清楚泰国的法律规定，公务员收礼物的时候是不能超过3000泰铢，也就是380令吉左右的规定。误会解开了，警察署指挥官也就不追究这件事情了。每个国家庆祝儿童节的日期都不一样，如果看东南亚的话，马来西亚、新加坡是在10月1号，印尼呢是在7月23号，越南、缅甸、菲律宾则是在6月1号，泰国的话呢是在每年的1月2个星期六，也就是后天就是他们的儿童节了。泰国很重视儿童节，全国各地都在积极筹备庆祝活动，例如在普吉国际机场会举行魔术秀，还会有表演。而在巴东呢，市政府则会在公园举办有趣的活动，现场将会搭建16个小型舞台来供演出，还会提供免费的食物。那在清迈呢，夜间动物园还推出了特别的优惠活动，免费让儿童入园参观，希望小朋友能够借此拉近和动物之间的距离。那在运输方面，曼谷的大众捷运公司 BTS 也宣布，身高140cm 以下的儿童在12号这一天可以免费搭 BTS， 以鼓励爸爸妈妈带着小朋友出去玩，一起共享天伦。再来换个焦点，越南呢是真的有很多漂亮的景点。昨天的早点 online 呢就有聊到美国权威旅游杂志孤独星球 Lonely Planet 所推荐的梦幻旅游景点，包括了越南广平省的寒松洞。那现在呢，越南政府正在准备将平顺省的美奈打造成国家级旅游区度假区。那政府呢还展望到了2030年，美奈能够成为亚太地区的首选旅游目的地。所以根据计划，他们呢不只是会致力改善美奈的旅游基础设施，还会呼吁大型的投资商前往投资兴业。美奈拥有漂亮的海洋，所以呢政府会利用这个优势开发旅游市场，吸引游客体验海洋生态和进行海洋体育等等。再来带你关心各报的重点新闻。新报的 Star，学生已经开学，但1363所学校参与双语课程 DLP 的中三学生却还在等待他们的英语版科学和数学课本，目前他们只能够用光碟和打印纸本上课。教育部目前还在为参与 DLP 的中三生出版数学和科学课本，预料今年3月才能够派送到相关学校。新州日报，配合政府重组水工服务领域，全国的水费有可能在今年内分阶段调涨。多州已经正式收到来自水务、土地及天然资源部的涨价建议，预料新收费将从4月开始分阶段开跑。中国报，毒虫怀疑吸毒后情绪失控，逢人就砍，持刀攻击多名村民，在夜闯村屋，将2名睡梦中的志玲姐弟杀死，并砍伤了2名小死者的伯伯。南洋商报，专家认为，政府即将推介的2019年拥屋计划，购买30万到100万令吉房屋的首购族可免印花税，这将会激励产业领域摆脱低迷的最大动力，房屋销售有望在今年触底反弹，买气回温。光明日报，大马旅游促进局前主席肖家伟和一家私人公司的女首席执行员，因为涉嫌一宗9900万令吉的贪污案，两人遭反贪会扣查4天。光华日报，一名男子怀疑吸毒之后发狂，持长刀行凶，入睡的两姐弟惨遭割喉，事后凶徒还对着姐弟的母亲高喊：“孩子已经平安浴血。”九八八早点 online 为你跟进的新闻到这里，下次再聊。